相信自己的直觉，顽固的人不喊累，爱上你我不撤退。为啥我换不了封面啊？难道我的封面也美得违规了？为啥不通过啊？谢六念，给六念的感情。我之前都是没咋的呀，认定你就是答案，我不怕谁嘲笑我极端，是咋了这张照片？这张照片已经是我那个里面最尺度最小的一张。都不行的话，那我也没办法。上传一张精灵的试试。Hello， 跳舞吗？谁啊？跳歌吗？欢迎跳歌，好久没见到你了。露肩膀的不行，不能吧？跳歌看跳舞吗？穿个嗨丝跳个舞呗。哎，我今天正好穿丝袜了。小哥哥。找一个欢迎跳哥，欢迎跳哥，好久没见跳哥了。找个歌
等一下，我上个厕所。给跳哥送两个火箭，谢谢跳哥。我咋的了我？我也没开始跳，我也没开，刚开始呀，没咋的呀我呀。我还没开始使劲呢，我刚热个身。我都没坐下，我也没干啥呀。留了吗？谢谢，感谢跳哥，谢跳哥送两个火箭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，晚上好，兄弟们。哇塞，新封面好好看。哎，我这个封面就换上了，之前的那个封面为啥换不上啊？苦于你说，关键是啥扣了一分啊？平时就光黑我，平时就光黑我也不扣分，其实今天不知道为啥还扣了一分。
可能是因为哎，跳谷没召唤车队呀、啊，好像。有的时候有车队的时候会演一点儿。跳谷刚车队来了吗？可能审核的人喜欢，还好分多，没事儿，兄弟们，今天没事儿，我反正我分多，扣一分了也不能怎么样。他开了直播啊、哦，那可能是有点引流了，然后有点引流了，然后扣了一分，平时应该不会。没事兄弟们，咱们晚点再跳。我寻思今天努力点儿，刚开播就给了我一个惊喜。俩火箭值了，也是，俩火箭换一分值了。我醉啼酒又寒山，霜花满天。哎，我看今天那，我看今天一台没直播呀。九洒河山，仰望蓝水。头发还吗？咱头发全家都脱发了。一台白天播，晚上陪孩子。你看男主播，应该男主播白天播，晚上播，大家就会陪孩子，大家都说哎呀，你可真有责任心，你可真是个好爸爸，我们要向你学习，你真好。要是女主播白天播，晚上就不播，就会说哎呀，这个女生又去找陪大哥了。这首歌叫，我看看啊，这首歌叫《游山恋》。昨晚睡不着，跟你玩儿。昨天半夜玩来的。我一般，我晚上就是半夜会玩儿，这个点儿应该不会玩儿，兄弟们。如果只要播舞蹈，就偶尔跟大家一起玩，兄弟们。怎么样，兄弟是不是被我的技术所吸引？你看冰川璀璨，来这恋如大梦眼前。结婚吧，结婚就不会说了。结婚了我也说晚上白天播，晚上陪孩子。谢钢琴，给钢琴做大旗。对，你们可以用听歌识曲，你们可以用那个，酷我的听歌识曲，因为我就是用这个酷我放的，我的音乐都是用酷我放的。你们要是用这个听的话，你能听出来。
结婚就取关，对，结了婚证就出来直播就说，哎呀，都结婚了还出来播什么呀？然后就什么什么骗钱什么什么这样的，小花儿给花儿送鱼丸，小花儿。哎，今天七号了，明天你们那啥了吧？明天你们应该上，明天哦，后天上班吗？明天应该是假期的最后一天了吧？时间过得好快呀！今天晚上，时间过得好快呀，国庆八天乐就要结束了。女主播亚历比亚克何况再舞蹈曲，跟舞步舞蹈曲没关系，游戏曲也一样，该骂骂你。就是大家就是对男主播很宽容，对女主播很苛刻，这个社会就是对男人很宽容，对女人很苛刻。欢迎武汉哥，欢迎百亿，明天高速一句，兄弟们，明天高速聚会，带好扑克、瓜子儿啥的，搁车上吃就完事儿。高速堵车的时候那啥啊，高速堵车的时候下来玩会儿，玩会儿。谢谢团长，感谢团长，谢谢团长，感谢团长，子呢六六，高速记得带烧烤架子，对，高速带个烧烤架子，玩儿之后排队的时候可以下来烧个烤，再走也不迟。欢迎凯晨，欢迎小史 Roy。谢微风，怎么说卖场面嘛，节后赚一笔。卖场面什么梗呀？谢谢大雨大玉傻傻分给亲。背景音乐叫笑纳。放的歌有这么好听吗？你们来我直播间是听歌的对吧？谢团长，感谢团长送的能量水晶，谢谢团长。高速卖炒面，高速卖烤串的，欢迎豹子先生在不在？谢谢白给先生，谢 Messi。听歌看美女，我怎么感觉你们好像是来听歌的呢？刚开播放三首歌，每首歌都有人问 BGM， 感谢。谢谢微风，感谢微风的小新娘，谢微风。下次再要放长假，就得等过年了吧，元旦了吧？十一月份好像没什么节了吧？下次再放节，可能就下次再过节，可能就要元旦了。元旦和过年的时候了，就要两个月了，两个月之后了。换了波面，差点没认出来。本来我想换那张，不想换这张，那张不知道为啥审核
整个通不过，我就换了一个阵仗。我干嘛呢？可以从众多女主播中脱颖而出吗？新封面不可以的话，我明天再换一个。直到脱颖而出，直到脱颖而出之后，才能罢手。谢谢九哥，感谢九哥送的浪漫花束。哎，九哥，我刚刚看你送了好多幸福钻啊！不会只有浪漫花束吧？封面长那么好看，自然会有落差的。哈？一般大家都说我人真人比封面好看，有落差吗？之前大家都说我封面真人比封面好看。欢半生哥，雨萌，我后面到十六级牌子还要写真吗？啥都没。九哥，你现在几级牌子啦？我印象中你咋早就到了呢？看不着真人，不是就是摄像头里的。大家都说我视频里面比照片好看。啊，你才十三级啊，九哥。可能是因为你最近都没怎么来打卡，我记得你之前天天来打卡。直播间里比封面好看，那不就没有落差了吗？不是说封面太好看进来会有落差吗？这样不就没有落差了吗？还有写真，我打算印五十本儿，我打算做五十本儿，要是，有的话，你到十六级就可以给你啊。啥时候到十六级？那你这两天先打满亲密度啊，也挺快的呀，十三级到十六级也挺快的呀。还有写真，对呀，我们十六级以上的牌子给写真。我的新写真，这本是以前的老写真，这个是之前的那个吃鸡主题的写真，然后还会有签名和唇印。比较性感的照片，一本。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栖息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，被危险的思念被季风吹远，吹远多年的侧脸，吹远凝成的诗篇。栖息的叶片，却不同的世界，却从不曾告别沧海月的。因为我这个，其实我这边写真成本就挺贵的呢，我就是做光做交花，将近200块钱做一本，就是还不算拍照的钱呢。
就光做就是要花很多钱。是和谁200多，啥800呀？我800一本，我破产了，光做这破玩意儿。重复过很多年，被危险的思念，被疾风吹远，吹远暮年的侧脸，吹远黑夜白白。栖息的叶片，是不同的世界，却从不曾告别。沧海的山羊烟雨化我昨天，在我成熟的笑脸。是不是石头几牌子就给一本？对呀、你骄傲的飞远，石头几牌子给一本，完了之后那个剩下的给不完的，剩下的就留着，过生日或者办活动的时候抽奖用。咱们家今天怎么都没有伯爵呀？那谁呢？奥普哥呢？奥普哥不是在吗？奥普哥你出来，别隐身了。贵宾席上缺个公爵。56级克。古路这首歌叫飞鸟和蝉，我已经连续四首歌被人问什么歌名了。上次活动弹幕抽了一本，对，还那个人还是不是自己人，没见过，从来没见过的 ID。谢半生哥给半生哥死办卡，谢半生哥。听见你的声音，轻轻说我爱你，我就愿意放下。九哥，你该说不说的也该用飞机打个卡呀。你再稳啥的打卡，那啥时候能到16级啊？九哥，你变了，以前来的时候都是飞机打卡的，你不爱我了。一哥没来呢，哎妈，一哥都老好久没来了。你们说一哥会不会趁着十一去见女朋友家长了呀？不会这么发展这么快啊？他俩才刚处上没多长时间呢。现在的小孩子都对自己的终身大事这么草率的吗？谢谢路贝小可怜，给路贝小可怜送办卡，谢谢路贝小可怜，合适就结了呗，哪合适了？太生气了，不合适还可以离婚。今天还是穿的睡裤吗？离婚分完家产回来开皇帝。
其实一哥其实找了一个富婆，完了之后想要赚够了钱之后回来给我开黄店，我信了。我信了，想到这儿开心了不少。封面好看呀，你们都喜欢这个精灵封面吗？其实我本来画的不是这张，但是我本来画的那张穿不上去，我先用这个吧，用几天之后再换。富婆在哪儿呢？介绍给我。我不认识富婆，我就是我认识里面的最有钱的了。我就是富婆。姐姐有没有封面可以分享吗？做路非你莫属。哎，我微博上面传了，你可以去我微博。微博关注我，微博里面发了。哈尔滨首富。别人封面都是只要放脸部，我有一张脸部特写，你们不说不好看吗？家产过亿吗？我家产过百了。家产过百了。介绍一个年薪千万的就行。我能得我的目标是找一个家产过亿的60岁以上的老头。想打喷嚏打不出来。找到了，千万别忘了老舅。嗨，老舅，我能忘了你吗？我能逗他吃屎了。欢迎花花，晚上好呀，花。不会吧，不会这样，我有人一心还没过吗？谢谢最爱吃草莓屁屁子的办卡，谢谢屁屁，感谢屁屁，谢谢屁屁子的办卡。我一心还吃马豪哥，我最近过五星了，厉害吧？厉害吧？哎，船儿怎么换头像了？而且还是刚换的，好像刚之前看还没换呢。这谁啊？咋好像是个女的呢？完了！船儿不会也出对象了吧？这男的女的坐车里这个，天哪，简直！这个噩耗对我来说打击太大了。很轻松，买幸福卷咋弄的？幸福卷互动里面有一个甜蜜约会还是甜蜜告白呀？你就给我抽就完事儿了。本就不富裕的家庭更加雪上加霜。换封面了呀？对呀，
说船船就来了。船，刚说到我们刚说到你，我想那个冒昧的问一下，那个这谁呀、啊？这是。换闭眼，换个头像，想那么多。换个头像还不能代表什么吗？换个头像简直太能证明东西了，真的。我兄弟啊。男的女的呀？我咋感觉是女的呢？柠檬吃鸡啊！我不玩吃鸡了，兄弟。右脸蛋那颗是美人痣吗？错，是招财痣，用来招财。我这个兄弟一直挺仰慕主播的哦，那就可以原谅了，那就可以原谅了。非要我把那照片换成头像给你瞧瞧，我还不相信呢，是弱智，你。谢团长，给团长送66，谢团长送大气。谢团长。今天按理来说人应该还挺多的，因为一台好像没部位。我怎么有点胃疼，感觉好像是刚吃完饭串我撑的胃下垂了。斗鱼666，这什么弹幕啊，是不是被绑架了？要是被绑架你就眨眨眼。谢绝怼。想看你出丑的人却太多，你自己也不好过，却要替别人的故事感动。月亮月亮你别睡，迷茫的人他已经无踪，思念的人已经不在。束手过个一星任务，连连十万火急，就差你了，上。谢机智的小微笑。我看看啊，有钱没有？等等啊，好，叫你连连呀、啊。没有钱你花呗就完事了。我去抽个奖可以接受吗？可以去吧，去抽吧。你去哪儿抽呀、啊？谢奥夫哥，给奥夫哥送的月兔飞机。谢奥夫哥，我叫你连连不好听吧？谢谢北冰洋的鱼送的班卡，谢谢鱼玉，谢奥夫哥送的飞机，恭喜奥夫哥上周榜啦！英雄联盟赛事，行，去吧，加油！我愿意减十斤体重换你中一个千里共婵娟。我愿意减2厘米身高换你中一个丘比特。面好看吗？
用十根豆腐头发祝福你，不行，十根头发太多了，五根五根就行了，不能再多了啊。谢谢连连，感谢连连送的飞机，成功的众筹了，众筹出了两家飞机，还有没有老板再跟一家飞机的？众筹大会现在开始。王雨萌的小船儿，他去抽奖了。蠢女不要念我名字，他昨天已经帮我过五星了，我们让他缓缓。求老鲜奶，雨萌每天饿着他是我的场控，我就不。哎呀，谢谢花花，感谢花花送的飞机。你看你真是太客气了。好久没充钱了，感觉好像我不怎么玩斗鱼了，好像也很少来看，偶尔来看看。偶尔能见到你的名字，好像别叫我这个星光，听着别扭。行，那叫你啥呀？良心主播爱了，我可太良心了，魏怡盼做梦中人啊，感觉好像没有见过这个，哎，他就是路过。谁能解你连你一世癫狂？癫狂哥要不要送个飞机凑一下我们的众筹一下我们的一星任务？癫狂哥好久没打卡了，七七牌子升一升好吗？癫狂哥你再升一升牌子，真的离写真真的越来越近了。白衣不在是我们的场控，先缓一缓啊，牌子有点靠后了啊，点名点不到你们，把这个游侠这个后面挤，往后面挤一挤啊，挤小赚360，小赚360，也就是你用140抽中了一个火箭。谁续费游侠了？谁开通游侠了？是我刚刚点名的吗？没有，我飞机各种撑3、4暴击。哎，为啥呀？我的那个飞机就从来没有过，顶多就是两个。欢迎鸡哥，晚上好，鸡哥。鸡哥重头一星任务大计，飞机打卡吧，鸡哥。谢谢白衣送的幸福砖，谢谢鸡哥送的幸福砖啊、哦，白衣许的。鸡哥哥，哇，谢谢鸡哥，这么痛快吗？那以后每天都求你一遍，那以后每天都求你一遍。谢谢鸡哥，感谢鸡哥送的夜渡飞机，谢谢鸡哥。我们现在已经众筹到三架飞机了。淡雅，你几级牌子了？淡雅，不用求你老人家招呼就是。就是你给其他妹子送礼物都是。以哥哥疼妹妹的方式，在我这儿就是以尊重的方式，对吧？谢几个，感谢几个孙心转，跳舞吗？扣分了刚，刚开播的扣分。
也差不多了，主要我有点跳岔气儿的胃疼，唱首歌吧。有没有什么想听的歌？谢谢，感谢庞少龙送的单卡，谢谢龙龙，感谢龙龙。封面是啥？封面是我新拍的，那啥呀？封面是我新拍的写真呀，精灵写真。新封面好评，收到了大家的一致好评。叫老婆的少年办张卡吧。太多的太重的太残忍的话没求全是你的理由太假，我觉得你大可不必说的天花乱坠，是天使是魔鬼都没有绝对，没想的没说的都请收起吧，你扮演的角色更可悲吗？放弃的就大可不必再争辩是非。胖胖，胖胖，众筹飞机，那个众筹一行送个飞机吧。一字一句犹如刀白划心上，我的一举一动随你改变多荒唐，任你肆意玩弄，从没去想你是有多嚣张。我的心脏脉搏为你跳动，为你狂。你说我真的等于不如离开流浪，都怪我，你治愈我的伤。哎，我给你们说。我过两天我就要换新声卡了，你们就听不见我这淳朴原汁原味的歌声了。到时候杨一哥说他给我调声卡，然后给我加点东西，到时候我唱歌就变好听了。哼，没想的没说的都亲手起吧，你扮演的角色更可悲吗？放弃的就大可不必再争辩是非，放下的就请你笑得干脆，你的一字一句犹如刀疤划心上，我的一举一动随你改变多荒唐，任你肆意玩弄，从没去想你是有多嚣张。我的心脏脉搏为你跳动，为你狂。你说你真的多余不如离开流浪，都怪我，你治愈我的伤。你的一字一句犹如刀疤划心上，我的一举一动随你改变多荒唐，任你肆意玩弄，从没去想你是有多嚣张。我的心脏脉搏为你跳动，为你狂。你说我真的多余不如离开流浪，都怪我，你治愈我的伤。这首歌该说不说的投入了一些感情，稍稍微微的有点喘不过来气儿，但是注满了我的感情。今天穿了黑丝哟，看了我的腿之后是不是还可以多听我唱两首歌，不退出直播间。
吸点氧吧。其实歌声吧，技巧这个东西是次要的，技巧的东西，感情的注入是非常的，感情的注入是最重要的啊，技巧这方面都往后稍一稍。就是年啊，你如果怕的思念，你到这里变成仙，牵着我们留恋人世间，你在身边就是缘。你说后面坐着唱，我可以听到宇宙毁灭。爱有万分之一天，你与我就藏在这一天，圈圈圆圆圈圈，天天天天天天的我，深深的看的脸，生气的温柔，埋怨的温柔的脸。不懂爱情中煎熬的我们，都以为相爱像风风云的善变，相信爱一天抵过永远，在这一刹那冻结了时间。不懂怎么表现温柔的我们，还以为殉情只是古老的传言。地球能有多痛，痛有多浓，当被你蒙在眼前的言语中，心碎了才懂。生气的温柔，埋怨温柔的脸。不懂爱情中煎熬的我们，都以为相爱就像风云的善变，相信爱一天抵过永远，在这一刹那冻结了时间。不懂怎么表现温柔的我们，还以为殉情只是古老的宣言。你想你那么痛，痛又痛浓，当梦被埋在千言一语中，心碎了才痛。我今天刚开播被超网扣了一分。
这不尊重交换心事却一直。你们关心我都是骗我的，平时我穿少了你们就说多穿点吧，老王我们不馋你身子，多穿点吧，多冷呀，完了之后穿睡裤的时候大家都去别的直播间看其他小姐姐啊，顶顶顶，小姐姐我爱你，再来一个，三颗心都是你的名字，轮回彩蝶花千字赋，曲终成春思剑不断功成全，生生世世被发现了，太了解你们了，都有春分交换心事却一直，寻寻觅觅醉生梦死又一时，还记得前生梦时与眼睛无词，很对面不相识，我愿化作望断天涯那一方青石，钻颗心头是你的名字，花会彩蝶花千字赋，始终看尘丝剪不断，共缠绵生生世世，我愿化。我们最打个架吧，啥也别说了，抓紧时间把疫情过了，走，带你们出去 PK。坏了，谢苦雨，感谢苦雨是那大气，谢忘记过去。Hello， 小七，晚上好。嗯，你好。玩什么呀？你有啥想玩的吗？我都行。我刚第一把 PK。我也第一把 PK。这么巧。把仿佛去掉。嗯。谢忘记过去。我们就是想出来差点医药费就行了。那输了就，输了就弹三下脑门。行，太难了。过程你定吧。嗯，中间我们玩什么？你想玩动的还是玩静的？我都行。那唱歌吧。行，那我闭麦了，你先唱。嗯。谢谢天亮了，我怕黑。兄弟们听我解释，其实我不是说非要给你们唱歌，但是我是想让你们听听其他好听的女主播唱歌，真的不是逼你们听我唱歌，相信我。我唱一首不那么死亡的气球啊，不是那么死亡的。在那咖啡，我手一杯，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唇印的嘴。你自己错谁？告白一首，风吹到对街。微笑在天上飞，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要香榭的落叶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搞砸一切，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，亲爱的，爱上你从那天
爱的变任性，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我们也不理解呢。那盘最爱的咖啡，我喝一杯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唇印的嘴，花的玫瑰你自己做，该害羞风吹到对街，微笑在天上飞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要香榭的落叶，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搞砸一切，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亲爱的，爱上你从那天起，甜蜜的很轻易。亲爱的，别任性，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亲爱的，爱上你，恋爱日记飘香水的回忆，一整瓶的梦境全都有你搅拌在一起。亲爱的，别任性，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时间给你，小七。那我唱个《世界这么大》还是遇见你吧。哇，天哪，谢谢东哥火箭，终于混到一个火箭了，谢谢，谢谢东东的火箭。背过洒满青色的回忆，就要踏上成长的旅程，就到这个路口，你就不要送我，你快回去，相逢又告别一句再见，过去的一切不会重现，失落的时候也像我一样相信你自己。世界这么大还是遇见你，多少次疯狂多少天真，一起做过梦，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里。世界这么大还是遇见你，一起走过许多个四季，天南地北别忘记我们之间的情谊。背包洒满青涩的回忆，就要踏上成长的旅程，就到这个路口，你就不要送我，你快回去，相逢又告别一句再见，过去的一切不会重现，失落的时候也像我一样相信你自己。世界这么大还是遇见你，走过许多个天真，一起做过梦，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里。世界这么大还是遇见你，一起走过许多个四季，天南地北别忘记我们之间的情谊。套餐。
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多少次疯狂，多少天真，一起做过梦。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里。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一起走过许多个四季，天南地北别忘记我们之间的情谊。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多少次疯狂，多少天真，一起做过梦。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里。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一起走过许多个四季，天南地北别忘记我们之间的情谊。嘴巴老干了，老掉皮，把麦给切一下回来。嗯，好像蛮好听。还有一分钟，我们留着说说话吧。嗯，好。谢谢我劝。怎么碰见茬子了？我知道小齐唱歌好听，才玩唱歌的。你们懂啥呀？知道个屁！你就别谦虚了。我现在是啥？我你看我碰到唱歌不好听的，我跟他玩唱歌吗？我不起来扭腰。你们懂啥个？咋咋呼呼的，啥也不懂。发的不是伯爵飘饼，那是什么？谢谢紫薇看苏苏，谢谢船儿，感谢船儿送的飞机，谢谢船儿。谢谢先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先辈的幸福圈。马克苏他花哥包里，还有，哎，花哥刚送的是月兔飞机啊，花哥抽东西了。那我弹三下脑袋。嗯，好。一二。二三，那我就先溜了。好好好，拜拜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拜拜，你挂一下吧。嗯，拜拜。要我忍不了，还得唱一首。让华哥歇歇吧。华哥药费有没有？华哥都没上粉儿，华哥。给你们听听，唱歌唱的好，好听的。晚上周爱还说这说那的。有人说我等级太低，玩不了幸福钻。你可以那啥呀，你可以送点礼物，升级，然后再抽幸福钻，不就完事了吗？说你唱歌也一般，还行啊，挺好听的，我觉得还行，挺好听的。还年年，完了之后刚有那几个小号在那说什么什么，干什么什么，把门弄服，什么什么什么的，真是傻逼似的。带节奏不到那故事里的第一章，一切都太煎熬，我快要受不了。对面来的小号吗？好眼闭上泪不停流淌，怎么解也解不掉你的身上那些味道，一切都没有预兆，你会普通 disco 三个。年年，你今天来挺早呀。
我看你，这两天都是半夜才来啊。2500余次了，出了5个摩天轮，3个火箭。Hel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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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。感谢草木小谭豆的办卡。谢苦雨，感谢苦雨送的大气。飞机不好出，其他的都好出。我们玩什么？你说呢？我都行。哎呀，不要说都行，都行，我一玩就完蛋了，你肯定不行。我真行。多大呀？多大呀？你确定真行？你看我打 PK 都打成这样了，你行吗？那你是不是可以梳了刮的头发呀？真的假的？动不动就说都行。啊！感谢拆迁馆到位了办卡，感谢养老院的3张办卡。这可玩太大了吧？对吧？我说你不行。那谁行啊？哪个女主播行啊？谢谢婷婷放晴了送的水晶。要不你来定吧，玩大一点的。欢迎摩托哥，玩大一点的。那就那啥吧，那就我想想啊，你有丝袜吗？反正羽毛没忘是画的，挂的。有啊，怎么了？丝袜套头啊？嗯，丝袜套头呗。那你输了也丝袜套头？对呀、啊。下应该是有，我问一下他们。记得我这里丝袜是哪里丢了吗？那天我问一下，这里还有丝袜吗？为什么会有啊？我以前撕过。谢川儿，感谢川儿子的卡丁出，谢谢川儿。我想到随机给一个异性朋友发微信说我爱你。嗯，那万一到时候要是对面要是他们让我负责怎么办呀？还有，哎，你们这为什么还有丝袜呀？那我们中间玩什么？中间你想玩什么？站着的还坐着的？你定吧，你定吧，你定吧，你定吧。那中间就玩。感谢芜湖老贵宝。老宝贵，感谢芜湖老宝贵，感谢感谢大哥的飞机，感谢踩单车吧。你不知道微信有拉黑功能的吗？我给人家发我爱他，完了之后我再给他拉黑了，这事我可干不出来。我放个歌啊。送礼物的时候都是大哥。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如果一带起来，哎，踩单车应该不会扣分吧，也不会超管提醒吧，应该不会吧。被提醒了，被扣分了，我不负责哦。
推塔了，推塔了，兄弟们推塔了！我们一起推个塔吧。接船，连船怎么天轮？感谢拉斯威神的小汽车，推塔了，推塔了，完了。不是，这才一千多票就拜拜干嘛？欢迎凡生哥，动不动就节目见，天天节目见，才一点点归一，一小点点点点点，茶哥永远的神，谢谢茶。刚才打 PK 能包赢的嘞，咱们一直赢的，一砸半场都够了。手机先别下，我透支半个月打卡。谢九三九二三三。透支半个月打卡。人均透支，花呗支撑着我们直播间。谢钱阿达，感谢龙须的黑黑的办卡。差别太远，这个差别远不远？那我要穿裤子啊！哎，小姐姐，这个什么歌？哇！我操！感谢班长的雷霆超火！感谢班长！你的帽子在那里，你的帽子在车上，班长。没有，扔的不是班长的帽子哦。老爷扔的是我那天自己买的一个。我让你戴个帽子去找老爷，老爷把我帽子扔了，不是那一个。因为你那帽子太贵了，就惩罚玩我好的粉，对对对对，他是他玩得起。我刚才把帽子一摘，我有点玩不玩这个，这个还是不敢玩。休息了，休息了，休息了。封面我差点迷糊，我新换的封面，我帽子是。对啊，那帽子太贵了，我去基地啊，去钓鱼搞什么东西，就是拖在做太脏的事，我就不舍得戴。谢谢船儿，给你船儿扔飞机，我们还能凑一凑吗？输了干嘛？丝袜套头。兄弟们，丝袜套头，我感觉我待会会去试。还有二十秒啦。救命呀！顶蘑菇、加特林、萝莉座三合一呀、啊！欢迎花。啊，班长玩这么大吗？可以。
玩啥那么大呀？玩玩那个还能那什么？看看侥幸赢了。班长，我跟你说，我刚刚跟别人玩，别人踩单车都黑屏了。跳哥刚才开播了，我去看了两分钟，又变公益主播了。好了，你不爱说玩这个。好了，走了啊。A dream where you hold my hand. At this point, my privacy. 封面不是那啥吗？封面不是就是那个我新拍的写真吗？谢谢，给你摇粉，谢摇粉。大气，谢谢，感谢两张药费，不是两个飞机，谢，真香，谢传送的飞机，谢传送摩天轮。封面换了呀，封面换成